人问你甲我两人到底啥关系？介绍你是我小妹，不敢讲坦白。虽然是伊伫暗淡，心中感觉真难过。伊那无啥共啊，我孤单，这需要是肝病。人若知我努力，花草又真多，却不惊逃避秋天的落花，名声飘飘坠落地。对啦，妈妈对人讲，你是我的小妹，你一定感觉真奇怪是无？事实讲，亲像妈妈这款短略的女性，一世人来担忧，靠着唱歌的女人，除非这以外，还阁有啥物头路通好做？你嘛所知影，妈妈只爱的是你老爸一个。既然无恁老爸我，只好靠家己唱歌，唱歌总是爱靠歌迷。为着毋愿互歌迷来失望，对啦，妈妈安尼骗人，你想对毋对？对毋对咧？我认得啥物咧？恁老爸咯？一切是款用来造成无了的命运，满面的胭脂水粉打扮装青春，成舞台表演歌唱，因爱唱笑温温，因为我踮在歌坛，靠艺术赚钱银，不惊咱相依为命，如果无议论，哪通怨叹无情的郎君，每日心肝乱纷纷。对啦，妈妈用粉用胭脂，红斑流面上的了痕，打扮着妖娇的模样。不管别人安怎想，妈妈只希望你的时阵相信我，了解我。你是妈妈的性命，你敢知影？妈妈每暗都咧迷茫，在迷茫中，你是一个真水真水的心灵，你的身边嘛有一个真飘撇的心浪啊！唔知这一日何时才会到？唔是一定会来到。若是来到的时阵，我就徛伫门口，红包一包一包收，唔免安尼手甲目睭，我都嘴歪目睭煞啦。现出的唱歌来，痴痴听。你天不界，我们唱的落去。离开了，将这爱情全部。